我觉得目前这个走势呢，是符合我们之前的一些假定的，就是现在到了年底这个阶段很关键。第二一个呢，场内的资金呢进入到了一个真的是拼刺刀啊，这个拼强弱啊这样一个阶段啊，所以呢，在这里头呢，就是借题发挥，会成为这个阶段里头呢市场表现的啊一个重要的一个驱动力啊，就是来自呢这个不同团伙。这个时候的一个搏杀，因为打打杀杀一年了，到现在，强势的呢，他肯定是希望趁火打劫、趁热打铁，对吧？保持这个强势，把资金呢进一步的一个吸引，因为现在肯定是存量博弈嘛，所以呢，他只有强势才能够吸引到资金的，所以呢，他必须保持强势啊，让里面持有的这个投资者呢心安理得，让场外的一些投资者呢愿意进来啊，炒一下短或者搏一下波段。啊，这个呢是需要的，所以呢，在这个阶段里头呢，强势的这些板块呢，有机会呢，它会谋求表现啊，这是很正常的。那你如果只能够看细节，在板块内部呢，它会有这种不同步，或者说有相对强弱啊，这里头呢是能够看到呢，场内的资金在小堡垒、小团伙上面呢，态度呢是有所不同的。啊，这个呢，在新能源这条整条产业链上面呢，是可以看得见的啊，这部分啊，我觉得今天市场的这种炒作，它有个借力发挥啊，又有一个月底开始呢要冲刺，保持强势，留住资金，吸引新的资金啊，这个很合理。第二一个呢，就是毛五啊，从上周呢到本周的这个异动啊，这个异动，我觉得这个异动呢，是这个偏防御型的一些资金。在寻找一些可防御的一些标的，啊，在现在这个阶段挺难的啊，因为整个医药板块呢出现走弱，所以呢，医药这个传统的防御的这条阵线啊，现在呢变得就是没那么稳。我们不能够说它在这个位置上面呢不具备防御性，只能够说它呢在近期的表现里头呢，总体是偏弱的。就是防御的特点呢不突出啊，就是反弹的缺乏连续性。另外呢，总体走势呢还是弱的，不管纵向比，还是横向比，还是跟市场基准比，都显得有点弱啊。那么这种有点弱呢，至少可以看到呢，场内的资金它是这个信心略显不足的啊。我们看今天呢，你看 CRO 的啊，它跌的不多，但是呢，它在跌。第二一个呢，这个以往呢就是被抱团抱得比较猛的疫苗这个板块，最近的走势呢也很不连贯，有时候好一点，有时候差一点，总体呢是偏差的，是医疗服务这个方向啊，现在的走势呢也是偏弱的。然后呢就是重点的个股啊，走势上面呢也不如前段时间啊那么具有呢这个反抗力，看的是反抗力，对吧？前段时间的时候呢。当这个麦穗呢被砸下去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北向的资金呢，在关键位置的出击呢是力度很大，持续性很强，所以上一波呢从280呢被拉回到380以上，这个单波的反弹空间呢也还是很有这个吸引力的，对吧？一度呢拉到400块钱以上啊，拉到400块钱以上呢，就是有40%的反弹空间，时间也不长啊，有这么大的反弹空间呢，至少。说明呢，资金的介入啊、做法啊，以及呢收益性都是很不错的。那最近呢，就是走的呢更加的摇摆，更加的摇摆。第二一个呢，在医药板块当中呢，也呈现出呢对消息面的不敏感啊。我们可以举这个，那么恒瑞呢也是这个样子啊。按理说呢，恒瑞呢在周末的时候两个消息，对吧？一个呢是跟一家这个创新药企业呢合作。啊，那个呢，在港股今天是大涨的，搭上恒瑞呢，还是很吸引人的，啊，我看早盘的时候呢，涨了11%，是有反应的，对吧？但是恒瑞呢，嘿，借这个事呢有反应的，那也不叫做事了，对吧？做事呢就还没有反应，但是呢，很奇怪呢，就是它财务处理啊，做出调整那个呢，市场也没有什么反应，其实那个呢，影响是很大的。那个影响是很大的，那个意味着呢，就是恒瑞呢要入乡随俗了，这个研发费用呢不当期消化掉，然后呢会做分摊，就资本化，
资本化的话呢，就会美化的当期的这个财务报表嘛，对吧？啊，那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呢，恒瑞呢今年的年报呢就不一定像三季报看起来那么难看了，它只要把这些处理一下，啊，它会好看一点了，然后以后呢也会比较好看一点了，啊，那 PE 至少是会得到改善的，市场呢也没有太多的一个反应，但不等于以后不会反应，有时候呢在弱势的时候呢，它反应过程呢是会慢一点的。